包下整架私人飞机当空中霸总很贵吗？不用排位，不用挤座位，专属空姐服务，香槟随便喝，米其林大厨在你身后追着跑，无论天上地下，只要你吃的都能定制安排。私人飞机随手一拍，朋友圈晒图，直接 C 位出道，这需要很多钱吗？不，人均18900。3月26日从上海到深圳，不仅能拿下空中大佬们的最爱庞巴迪挑战者605私人飞机，还能和百万粉丝博主萨尼一起同行，成为旅行搭子，解锁博主奢游同款。这不仅仅是一次飞行，更是一次身份的象征，一次难忘的体验。感兴趣的评论区告诉我吧，带你体验飞一般的人生。